我一直在寻找一个答案，金融和企业的关系，怎么样才能更懂企业，怎么样才能更加帮助企业，怎么样才能更有价值，让这些僵尸企业在资本市场上获得新的价值，本来就是我们投资人的价值之一。投资人除了投资人，还要看清楚沙盘上的所有筹码。我可以免你两年300万的租金，换你腾约70%的股权。判断价值需要一个标准，没有什么比数据更公平。我看准的方向是让局里的大家都能共，这是我作为一名投资人的准则。错过时代的红利，这不是聪明人的错。优胜劣汰，让那些该落幕的落幕，这样不但可以避免悲剧的发生，更会是一种共赢。创业就该这样，不拼走过河的桥我已经替腾越搭好，目前就差个人在桥上能唱出好戏。对于一名投资人来说，更重要的是要有职业底线。这段时间让我看清楚了我们这个行业对于这些产业真正的价值到底在哪里，同时也让我认识到了作为一名合格的投资人，何时可为，何时不可。做任何事情都会有一定的困难，我想试试，这也许就是我的可为和不可为。